哪位？哎，您好，是周川老师吗？我是圆月图书公司的编辑初理。是这样的，昨天我给您发过消息，但是您一直没有回复，所以我只好冒昧找过来了。怎么是他？我们副主编想让我来跟您谈谈新书签约的事。这里没有周川，找错人了。2070啊？难道这里有两个2070？谁啊？是周川先生吗？这里有份需要您本人签收的重要快递。什么快递啊？周川老师，真的是你吗？你炸我你！不是，实在是对不起了，周川老师，用这种方式跟你通话，我也是逼不得已的。要是今天见不到你的话，我就得滚。喂，物业吗？哎，我知道。你迟迟不肯签给新顿，就是想看看哪家公司还会给你更高的价钱。但我敢说，新顿的条件一定是最好的。是吗？我当初把东方乙文路签给你们的时候，好像真没有感受到。我们这次不打算谈什么保底印书，500万买断这本书的全版权。那我是省心很多啊，但是我怕重蹈江雨辰的覆辙。你如果因为这个拒绝我，那就太不理性了。我只是想把书签给一个比较有人情味的编辑。来日方长，反正我已经搬到了这个小区，你随时想通了，随时联系我。啊，你家真的不能请阿姨打扫一下吗？哎，你抱。谢谢周川老师。虽然跟你住一个小区，但以后没事少来烦我。再会，拜拜。张阿姨，你这个月都不能来打扫了呀？啊，行吧，那你好好养病，我知道了。早二狗。二狗，你别叫。你们家不在这儿，走了，后面那栋。周川老师，抱歉一而再再而三的打扰。原谅你了，快走吧。哎，二狗啊，以后拦路不行的不吃啊。周川老师，这个是我从您网上推荐的店买的您家乡的肉包子。周川老师，能不能谈一下？不用，我和二狗最近减肥，不吃。周川老师，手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周川老师，能不能再占用您一点点时间谈谈新小说？合同上的数字我们都可以谈的。圆月曾是周谷轩老师创造销售奇迹的地方，您难道不想在您父亲曾经的战场上超越他，成为新的奇迹吗？我承认圆月设给的条件的确一般，但是您虽然表面不情愿，还是再三听了合同的内容，其实你心里还是有一些属意圆圆的吧？新人吧，这么自以为是啊？对，
我是个新人，和找您的那些金牌编辑自然是没法比。我说的这些话在您看来可能也都是空话，但是我知道如果我没办法签下您的书，做好您的书，我就没办法继续待在圆月社了。所以我比那些金牌编辑多的是一颗破釜沉舟的决心。求求你周川老师，拜托你，你就让我签下你的书吧。说完了，走吧。周川老师，这是我的名片，如果您改变想法的话，随时联系我。放这儿了，我走了。哎，小白，你们家老板呢？不，他今天提前走来，我也不知道他去哪了。啊，行。哼，我又被丑拒了。不得不说，某位作家养的狗都比他热情啊。我都拿出这辈子能够拿出的最高诚意，请求他签一个出版合同。我这辈子还是第一次给男人买早餐，就被他说不值十几万的版税，那是一个包子的事吗？那可是我的少女心。这经历怎么这么眼熟啊？